以太坊和 Solana 会成为下个讨论的热点，并开始暴涨吗？如果你对这个问题感兴趣，请随我看下去。我们可以看到以太坊对比特币的汇率图表，目前呢，在日线上你可以看到，我们已经跟前面完全不一样了。现在已经变成以太坊相对于比特币是比较强势的。其实自从以太坊的 ETF 确认会通过以来，一直到现在，包括我们现在的这波下跌，其实以太坊它是稍稍的比比特币要更为强势一点的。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汇率的价位呢，它已经跟前期我们宣布会通过以太坊现货 ETF， 当时基本上是差不多的。那我们可以回到周线的图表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其实以太坊在过去的1年多以来呢，它一直都被这一条趋势线所压制。那现在我们已经到了这条趋势线的附近，我相信我们很有可能会随着以太坊现货 ETF 上市，很有可能我们这条趋势线就会被突破，然后就会转成以太坊呢，它是略强于比特币。所以我们可以注意一下，那如果这条趋势线被突破的话呢，我也很有可能会改变我比特币跟以太坊的比例仓位。那我们再来看到以太坊的图表吧。其实以太坊它现在确实非常接近我们之前所说的3200、3300左右的支撑。不过呢，我们都知道以太坊它非常有可能在我们下个月7月2号的时候，其实也没有隔几天呢，非常非常快。7月2号的时候，很有可能我们就会在美国上市以太坊的第一个现货 ETF。那么到时候很有可能比如说灰度等等的抛压，很有可能就会让以太坊呢先有一波短期的回落之后，然后随后再有源源不断的资金涌入，然后让以太坊呢直接暴涨，就像当时我们在比特币看到的状况一样。所以我认为现在还不用到太急，不过我们要注意一下以太坊，因为以太坊非常有可能就是下一个暴涨的币种。那如果你对这些交易机会感兴趣的话，非常欢迎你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，现在只要$5003天就可以拿到$27.36的现金，而且你可以直接提币走，送现金的活动是非常非常少的，而且这个活动呢已经只剩下几天的时间而已了，所以非常欢迎大家可以去质押。那 Bitget 你只要 KYC 首次交易就可以拿到$40的体验金。我们再来看一下我最近最关心的消息，也就是 VanEck 他提交了 Solana 的 ETF， 非常的不可思议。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以现在的加密货币的市值来排名呢，第一名比特币，这没话讲，第二以太坊，前2名呢都已经确认会在美国上市现货 ETF 了。那么第3个呢，市值第3的加密货币呢当然了USDT 不算，其实就是 Solana， 当然有人说BNB 跟 Solana 它的市值现在在伯仲之间，但其实 BNB 它是在美国是基本上我认为是不可能上 ETF 的因为毕竟 BNB 它再怎么样它还是一个平台币，但 Solana 的地位呢跟 BNB 又不一样了，所以其实下一个最有可能通过 ETF 的加密货币呢其实就是 Solana。 那我们都知道VanEck 这个ETF 的发行商呢，它不但有发行了比特币，还有以太坊的现货 ETF， 它接下来很有可能下一步就要往 Solana 进行了。而且我相信他们如果没有做一定的市场调查，他们是不会随便的提出文件的。那如果说 Solana 的 ETF 它正式被通过，当然现在的话我相信还有一段路，那么 Solana 会变得跟其他币种完全不一样就会变成是以后的加密货币只有2大类，一种就是有 ETF 的，一种就是没有 ETF 的，它会不会完全区隔开来了？那很有可能呢如果说以太坊Solana 的 ETF 被通过之后，它很有可能就是仅次于比特币还有以太坊之外地位无法被动摇的老3。那当然呢，还有最重要的关键就是，其实比特币跟以太坊的 ETF 被通过，都在大家的预料之内。但是 Solana 如果说它 ETF 通过的话，那么它的价格呢，其实是还没有反映出这个消息的当然昨天是有爆拉了一波，没错，有因为这个消息面。但我认为呢 ，Solana 它绝对是大有可为，它可以在市值第3，可以在
其他的币种都死气沉沉的情况下，就已经上涨了那么多，它肯定是有潜力的。好，我们会持续的追踪它。我们再来看到比特币的图表吧，我们还是来看一下。其实，在最近呢，就有人提到我们到底有没有跌破趋势线？因为其实图表它也有很多种不同的看法。比如说，因为像我自己的话是一定会开 log 的，那有些人他是用 regular， 就是没有取 log 的，但我认为是一定要取 log 的。等一下我们来说明一下原因。那如果说你用这种没有取 log 的图表来画趋势线的话，你可以发现现在的价位呢，它就没有跌破这条趋势线。但我认为这样画的话，图表就是歪的，因为有 log 的话，我们在意的就是它的比例上涨下跌的比例，而不是绝对的数值我们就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当然我们举极端一点，$10,000的比特币跟$70,000的比特币都涨$5,000，对于两者之间的差异那是很大的$10,000涨$5,000，那涨50%$70,000涨$5,000，那才涨多少6-7%，7%左右所以是相差是天壤之别的。所以我认为是一定要取 log。那当然，我们的趋势线如果被跌破了，其实也不用到太紧张我们把log 给取回来，因为趋势线被跌破呢，只是代表我们上一波多头它确实已经消失了。不过多头消失，它有可能走震荡，它有可能走下跌，它不一定会直接走下跌的，它有可能继续走震荡。那震荡完之后，它完全可以再开启下一波的多头。那我认为接下来会走震荡，还是会走缓跌的分水岭就在我们有没有跌破6万当然现在是苟延残喘，不过我们要观察这个位置，因为它会非常非常的关键，对我们接下来的行情会非常非常关键。那最后，因为我们都知道今天美国进行了总统第一次的辩论，其实我是全程有看的，是非常精彩，而且他们讲的英文呢，其实并不到太难对，并不到太难了，而且我觉得讲的也是有时候也蛮好笑的。你看一下。其实我们在这次的竞选当中呢，川普都是微幅的领先。那其实这次的辩论你可以去看一下啦，基本上就是川普他有讲错一些资讯，但是拜登呢显得老态龙钟。你可以看到，现在川普在辩论会过后，他的胜率来到63%等于说暴涨了10%。那拜登呢，可说雪崩式的下滑。从原本的48%降到了37%，所以如果没有太意外的话呢，美国总统在今年11月的选举非常有可能就是川普当选。那我们会持续的追踪当然，川普他也是相较于拜登，相较于民主党的拜登呢，共和党的川普他是更友善加密货币的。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，非常欢迎你帮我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，拜拜。